每天一个小动作，健康易养生。大家好，我是大江。现在秋天季节，正是咳嗽感冒的高峰期。那么要预防感冒咳嗽这块，最重要的是我们平时的保养。传统中医认为预防咳嗽主要是从预防为主。比如说我们做些肺部的保健操，平时注意一些饮食，还有呢适当的做些按摩，都有很好的作用。除此之外，在美国的医学院有个研究表明，经常深蹲能很好的锻炼我们的肺部，加强肺部的养护保养。因为深蹲的时候我们膈肌往上，站的时候膈肌往下，这样能很好的加强我们胸腔和肺部的活动范围，从而帮助肺部的血液循环，起到养护肺部的作用。那么今天给大家讲一下这深蹲怎么做。首先我们来打开，鼻尖稍微要宽一点点，脚尖呢稍微有一点外八，对向的前方稍微往外打开一点点。然后我们蹲的过程中，我们注意上半身要挺直，然后膝盖是对着脚尖的方向去走，不能内扣，也不能外展这是两个要点。第三呢，我们蹲的时候臀部要往后翘，不能这么下蹲，这膝盖受损比较大。来看一下动作怎么做。首先来下蹲，对膝盖，手来自然放，也可以放前面，再慢慢起来。下蹲时候我们吸气，来起的时候呢呼气，速度不要太快，大概每次下蹲和起来在5秒钟左右。来，我们侧面看一下，给它打开，鼻尖要宽，脚尖呢朝外侧一点点，膝盖朝脚尖方向往下蹲，同时上半身保持挺直，臀部往后坐。下蹲过程中，我们大腿跟小腿的角度不要小于60度，太低的话会容易出现头晕花的现象。我们蹲高一点点，来走，慢慢起来呼气，下蹲是吸气，动作慢，来吸气下蹲，呼气站起，下蹲跟站起动作完成在5秒钟左右，不要太快。好，这蹲举动作非常简单，但是每天呢我们练习要30次以上，效果会更好。深蹲除了练腿增加我们体力，同时在养生在养肺过程中有很好的作用。我们平时不知道其他养护肺的作用情况下，多去锻炼，多练蹲举动作，对我们预防咳嗽过好冬天，预防肺部的疾病有很好的作用。好，这就是今天健身养生视频，喜欢就关注，里面有更多的健身养生小方法。下次见。